那是我的。OK。然后引力学，是大部分的都只有这个而已，都只有硬档，就是学长。然后他没有澳档，所以那个时候就是在我那个时候就是原本要丢下去跑，然后后来就是我就问平翔说，就是如果这样会不会有影响？然后平翔是跟我说，就是应该没有影响，但是后来还是没有那个没有，我现在丢下去跑 DP train 我们一起写的脚本。然后这个要改一下，等一下有一个 soft link。No。所以没有 label。有 label， 但是 label 那些东西之前就是有问题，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他那个时候问卷上只有放等比例的 VC 和 D， 然后那个模型对于非等比例的。那些 label 来说，就是它的模型资料不足，就变成它的 label 出来的结果会很奇怪，就是它的结构可能会融掉，然后或是它的结构会。白啊 ，label 啊。哦，好。我一起来 check 一下。Yes。label 的话是放，长成这，放这两个，这两个是。之前抓出来的 ONPYCM， 那就摆了。哎，应该不是这样，这个是已经转好，所以应该是放这两个才对吧？是吗？是。好，放这两个。V。确认一下，有没有问题？已经设定好了 ，OPY only 十 ，OK。Initial 在这里。哦 ，Initial 我之前设定好。不好意思，等一下。正常吗？看起来是不太正常。总共多少笔？他应该还没跑完吧？目前抓到，我记得没错的话，总共大概2000多笔，目前抓到1768笔。然后，跑完了吗？还没，跑完了。你可以挂了。label 通常蛮多都会挂掉的。之前有用一个脚本去看学长的。对，那所以当初问是确定是全部都拿进去，所以。会有一些不稳。所以就是如果把 label 的去掉的话，应该会好一些。主要是 label 挂了就挂了，不管了。这个超级多哎。对啊，我之前有用另外一个脚本去看，在等下找。空的。
对，那我的是指甲夹是空的，没有这个洞。嗯。然后没有血的话是就是没收敛的。对，蛮少的，七笔而已，应该是另外一个。好吧，嗯，啊，就是那个转出来那个球，对，主要是啊，我直接看 initial 就好，因为等一下我看一下 ，so， 就说不定做出来的 initial 可以根据转出来，对，因为滤掉了不。挂掉了都拿走了。嗯，如果把这个改成 no 的话，只看它 initial 的话，可以吗？在如果直接在跑式的话，就是当初 soft link 抓档案的时候是用复制还是用 move 的方式？因为我之前看 label 的一定要抠过来。嗯，啊 initial 是 initial 的可以用 soft link， 因为是 link 它的资料夹。嗯，哦，所以东西还在原本的资料夹里。对对对，没错。哦。啊 ，label 的话，我用跟动档名去 link， 它、啊、后面那个 NPY 不让我转，我不知道为什么，干脆就 call 了转。那如果我用 no 再跑一次，只看它 initial 的结果可以吗？可以啊，旧的会被砍掉啊。哎、欸，哦。嗯，左边怎样？哦，对啊，他的问就是他会变成很多个 SR 档，就是是空的，像是对啊，就是原本的 initial 这里面很多都是只有。硬档就是 ACF 的硬档没有 out 档，然后它就会跑出这个东西，就是全部都是空的，大部分都没有，只有少。我记得那个时候虚档只有 run 等比例的，然后 run 了一千步吧，然后剩下的非等比例基本上都是空的。OK， 好，那这样子会滤掉了嘛，对不对？嗯，好吧，阿俊文不是在有算几个？哦，那个全部都还在跑，就是因为算出来的结果是可以，就是 AND 出来的结果是可以，但是问题是它很就是很多有些结构会被，要么就是没办法收敛，要么就是被 kill 掉，就是可能某个 node 出问题，它就会 kill 掉一个，然后下一个再读进来，然后就 kill 掉，然后就全部都被 kill 掉，所以就是还在 run， 那个还要看161什么时候。你有确定？不是你如果哦 node 的个数没有设定对，嗯，你会每半小时被我 kill 一次啊。但是它有些 kill 的是。就是他同一个 node 一直 kill， 就是我都是设定一，node 都是设定一，然后 CPU 也是设定一，就是他又就是他又是一个 CPU， 就是用 MPI 的方式去跑，但是他还是一样会被用我的脚本创造 SH 打嘛？用那个 make slang 跟那个 submit all slang 那两个下去跑。对，因为我有写一个，就是说你 call 没有全部用到的价格，我会把你砍掉，因为那个 slang 的 state 会变成 mix 嘛，有没有？嗯。有，之前很暑假的时候遇过一次。对 ，mix 就是说你没有完全用你的计算资源，我就把你砍掉了。是用之前这个脚本下去跑的，就加了这一行，然后剩下就是用老师那个预设的。对，嗯，然后这是学长的部分，然后接下来是那个就是上次遇到那个接蛋的结构。按你自己的部分呢？就是这里。这是目前第一笔 run 完的，剩下有些一样会没办法收敛，所以我就把它收敛条件改一改之后，再丢下去跑。哎、欸，等一下哦，对，这显卡没办法直接，我把它复制到本机。例子，用我脚本设定的，就是它的像它的就是比如说它的电子密度设太苛刻，2×10^-6，就是它会没办法收敛，所以我就把它就是把它的调高一点，或是看一下，然后不能打这个嘛，这个是对不能收敛的。哦，不能收敛哦，我把它重 run 欸，我没有保留下来。
就用这个开好。现在是改成，我直接把这个成把6改成5，然后把步数改，欸不是啊，这个6改成5，然后这个改成400步，然后底高是从改成 0.035。就原本如果是爬虫抓下来变成0.22多吧，就设0.035嘛。没有，原本爬虫抓下来就是预设到 Q1 trained 的时候是0.035。没有。哦，没有，那是最后一步，就是老师不是老师，我觉得上次老师有说，就是最后一步，就是如果还要再改的话，还有最后一个 modify 的，对，就是 final modify 啊。如果 final modify 的没有执行那个 pro 直接下去的话，它是会用预设的，就是没有哎 ，cloud 的那个 pip 就是用我设定的下去嘛 ，pip 就是根据爬虫只抓 k point 的持续，然后如果它的元素重排，我也会把它重排啊。我等一下我再看一下，但就是这样，因为主要是这一步，就是这边的主要是要让它的结构可以收敛，然后这个收敛之后会再丢下去跑第二次的 VCN， 就是50度、300度、600度跟900度，因为这个是创完结构之后要原本是用 VC Relax 去让它收敛，可是因为 VC Relax 出来会变长方形的，所以后来就改成用 VCND 去让它收敛，所以我是想说，就是既然都目标是让它收敛，就没必要把那个条件放太苛刻，不然它会一直那个，会一直没办法收敛。什么意思？我上次不是说那个变长方形就不管它了吗？又不管了吗？同样的结构啊，我同样的结构后来改用 VCND 直接下去跑，它的结果是可以正常的那个，这是 VCND 出来的结果，就是它的 box 是。完全就是正确的，就是这两个三个八字几乎是一模一样，代表说就是它没有像另外一个 VC Relax 出来的结果会变长方形，就是代表它这个结果是正确，就这个结构是可以稳定，就是游接单的结构。不然一般来说，只要那个非金属元素，就是碳跟就是非金属元素这边只要有单的话，通常它的 box 都会有一些变成长方形的样子，但是直接用 MT 下去跑的话，就是它可以直接稳定变成正方形。等于上次那一笔全部都是淡的，也是会这样吗？对，就用 VCND 它就会就全部都正常，全部 bug 都全部都正常，就是 bug 全部都差距几乎都一模一样，代表说它现在是就是没有那种那个叫什么各项异性，就是它各个方向上的 bug 全部都是一样，就正方形啊。像这种基本上就是可以，就是这应该就是正确的结果，因为。既然 bug 是正确的，就代表就是它的 PTN 的图形 ，data 的图。哦，我还没有画，现在画一下。你撞的时候不是脚本就已经预设有了？有吗？所以直接在下面执行就好了。资料夹，我要把下面所有的都抓一遍了。等一下，这是刚刚那是文字学长，我的在 modify 一下。用 then。我去，基本上说全部都是淡的，也会是维持正方形的 box。对，至少。根据由撞成功的起来还是一样，就是旧的会变成长方，会变成这样，就等于它就等于它的结构受到有点像是受到拉伸的情况，就变成它的那个中间，就变成它某些原子的位移会过大，就会变成其他像是 FCC 或是 BCC 的结构。然后既然喂进去的资料是错，那出来的结果当然也不会是对的。然后后来就是改成用 ND 的方式下去跑，然后出来的结果就是对的。之前有一个指令在哪里啊？那个画图的 SOPT Perl QE 就知道里面有什么啊。找不是很累。画图的 LSOPT 看一下。好 LSOPT 然后 QE Perl
LS OPT QE Pro， 看一下下面有什么，我有什么名称应该 OPT， 然后直接这样吗？哦。这没办法用，好吧？笔电，嗯，对 ，OK， 一个是画图的，一个是分析的，一个分析的，一个转 data 的动画。嗯 ，QE， 一，好。嗯，哦，他有些还在 run， 有些还没 run 完。嗯，像这个就有了，这笔是目前唯一笔 run 完的，长这样。就是他前面是在收敛，后面到 ND 的部分，就是他的 bug 开始收缩膨胀，就变成这边会有一些波动的情况。啊，前面大概前一百步都是在收敛，都是在收敛的阶段。所以看起来应该是蛮正常的。所以你的 NPT 是用 PR 是不是？嗯，就是全部都照 QEND 的设，就是 ND 的设定 ，PR 然后应当，这里就很好吧。嗯，这里 PR， 哦，嗯 ，OK。所以我就把剩下的全部，我把剩下的全部都丢上去跑。你刚刚说什么参数的设定用到爬虫的，是会这样吗？我不是还有一个修正吗？你有用那个脚本吗？哦，就是哦，那个有可能是一开始我创音档的时候的那个的关系，就是老师的脚本最后面有一个 final， 等一下，这个是最后一步，就是 QE train 的出来之后，它有最后一步，这一步是在做最后的修正。然后我那个时候没有跑到这一步，因为那个时候出来的就是 QE 抓那个 QE 爬虫爬完的硬档，其实就是基本该有的都有，就这边也有，然后磁性也有，然后剩下的都有，然后就是所以我就直接把它拿去跑，就没有跑最后一步那个这边的。然后这个太严苛啦。嗯。然后老师说会 mod 的应该是在这边吧，或是应该是在这边才会去做最后的那个。所以就没有，这边就没有改到、啊。所以你现在没收敛的 case 是，哦，没收敛是因为这个条件，我后来就把这条件全部用老师了，就是这边改成 0.035，、欸、然后这边直接让它往提少一个零，就变成2×10^-，然后设400步，然后刚刚丢下去跑，然后理论上应该会收敛啊。如果没收敛的话，我再用那个 density， 就是调密度的那个再跑一次，然后再把调过密度之后结果再丢下去跑 end。好，我现在说一下，嗯，怎么变成最后可以 submit job 的 QE？ submit job 的 QE 就是用老师的，可以呀、啊，用老师的，就是照之前老师有一个流，这张纸上有一个流程是，那你从那个爬虫爬下来的，它的 calculation type 不是都是 SCF 吗？是吗？可是我爬出来的 QE 出来的结果是那个、欸、QE 出来的结果就是 VCND 了，他可能爬虫没有爬到这个吧？爬虫不会，爬虫好像只会改磁性跟 KPON 的，嗯，还有元素的顺序，嗯，然后讲到这个，还有一个问题是之前，182 initial。的往下，就是像碳的部分，不是，哦，这被拿掉，开了另外一个，开始这应该有东西，哎，对，这有东西。像碳的结果，就是它虽然是稳定的，可是它的硬，它的磁性会对不上，就是。一般来说碳会放在第一笔，然后碳的磁性是 1.0001/-1， 但是它就是虽然最后面这边把碳修正成就是放在最后一个，可是它的磁性没有跟着修正，
就等于是它这个磁性对应到的是这个档案是爬虫的还是怎样？爬虫爬出来的结果，对，就变成原本 HF 对应到磁性应该要是 4.166667 这笔，然后它变成对应到这个东西。你是说爬虫它的 data 是错的？就是应该说那个 material cloud 的对上去的时候，它会自动把这边的元素做 sort， 就是它会按照字母的顺序去跑，然后跑完之后，就原本我用老师跑出来的脚本是它会自动把碳移成放到最后一笔，可是它这边的磁性没有跟着移，就是它碳的这一个磁性没有跟着移到第六个。然后现在那是之前的情况，现在的情况是它出来的结果就是它连这个都不会移，它就直接把碳放在第一个，就是变成 material cloud 的 sort 之后的结果，所以变成它又对得上。我听不懂讲的意思。就是最新的 material cloud 爬下来的磁性是对的还是错的？我想一下要怎么解释。这个是 material cloud 的爬下来的印档，就是现在最新版的 material cloud 爬下来的结果是它这边的这边对得上，这边也对得上。可是原本我丢上去跑的时候 C 跟 N 是放在第六个跟第七个，然后 material cloud 会自动 sort， 把 sort 之后变成 C 会变成第一个，然后 N 会变成第三个。刚刚不是说它爬下来是对的吗？怎么又把 material cloud 现在又 sort？ 没有没有，就是 material cloud 抓下来的时候，它这边的元素会自动帮你 sort 过，就是它会按照元素的那个元素的字母顺序去排，然后所以这个是对得上的。但是这个的问题是，刚刚另外一笔这个的问题是，就是之前的 material cloud 就是这个大概一两个月之前弄的吧，它出来的结果是。老师的脚本转最后的结果是它的碳会自动摆在最后一个，就是我的脚本是根据 Matthias Cloud 爬下来的重新排列呢。重新排列的意思是元素重新排列吗？对啊，所以这边是有重新排列过的元素，你要 train 之后才有办法啊。你有 train 吗？有啊，有 train 就是没有 train 的话，这边的磁性不会动，只要到 train 这边的磁性才会被写进去硬档里面，就是元素转弯，其他同学会是这样吗？东燕没有遇过这个状况，都不能这样。因为原本的要去爬虫那个模板是我们自己创的，对不对？然后他爬完之后会帮你元素种类，会帮你改变，会给你一个正确的词讯。那所以我在修正的时候就会依据我们旧的当做模板，把 K-point 的修正，然后词讯完全照他的，然后顺序照他的，所以理论上这个碳应该要在第一个才对。那你这个是怎么得到的、不是有 train 的吗？修正。对啊，为什么会？我不确定为什么会这样，就你执行，执行一下最早的版本执行 material cloud 的吗？好。不要说最早版本，就是你是用哪些脚本、流程的，全部都走过，就是一样这个啊，用 QE by Material Cloud， 用这个再去跑，然后就会开，就是它不会跑出一行那个自动不那个来 train 的这里，等一下，不是这里，那等一下顺序。这个顺序是对的，对，它修正完就对的啦、但是应该说现在的就是 material cloud 转完之后，它会自动 sort 这个元素的顺序。可是上这个是之前大概一两个月之前转的，就是不是这笔啊？我把它关掉。就是之前最早就是还没有用这个 Linux 版的之前，是用那个问字学长他们弄出来的。那个时候你就先不要管，他们自己写厉害。对，那个时候他们抓他爬出来的结果是因为我的碳跟氮是放是第二个是两个不同的群组，所以我把那你现在用新的脚本对不对了？对了，对，那这样就好。好 ，OK。之前我跟你讲，不管你们写的程式好不好，或是坏，自己写都很好。
啊，我有空才会再来 check 一下你们里面的 bug。嗯，那对对，那现在如果 push 上去一版，你们要听我的话，赶快试勒。嗯，好，那差不多就这样。对啊，写程式很辛苦哎，那、啊、你们不试？把它关掉。好，哦。